今天就跟大家聊一聊大家的好朋友护国神山台积电。回顾一下，就是我们频道开始之后啊，台积电也是蛮早就拍了。对，2024年4月，4月就拍了。那个时候就关注我们的朋友，不管你之前有没有买过，有一些朋友就在那个时候多认识了，就买入，就有福了，有福了。那个时候台积电是140美元，到现在20个月已经涨了115%。那从今年起算呢，到现在其实也涨了40%。就2025年1月1号开始算到现在。最近因为这样，很多朋友在问 Coach 跟我们的问题都是，现在是不是高点？台股又创新高1530元，是不是要获利？是不是要获利了？对，是不是要落袋为安？对不对 ？Coach J 就带着我们去看一下第4季财报的预测，看看中间可不可以看出一些端倪。2026年应该怎么处理台积电？我们现在看一下，从财报的角度看到什么状态？大家可以看这个表，台积电的营收这一季就是第3季已经公布的财报是第3季 ，YOY 是40.8%，331亿美元，还是非常高。1月15号会公布下一季的财报，下一季的财报目前预测中位数是328亿美元 ，YOY 其实是22%，所以如果我们看表格的话，看起来好像增长趋缓，有点趋缓。它是2024第一季以后增长最慢的一个季度，如果跟预期一样，37、35、44、40，是不是该担心？是不是该担心？然后第二呢是，如果你直接看328亿这个数字，其实也比第3季的实际的金额少，对，环比少一点。那这到底是管理阶层比较保守呢，还是 AI 发展趋缓呢？这就恐怖了。对，还有什么其他原因？我觉得这个可能就是大家为什么会问出，是不是高点该卖了？对不对？因为有可能接下来的发展不一定如预期这么顺利。是。那第二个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毛利率跟获利。这边我们看到其实总结2句话，一个是毛利率其实是稳定提升的，不管是这一季59.5%，下一季的预测60%，其实都很高。原因是因为它基本上就是一个没有竞争对手，一个人的武林，它有非常好的定价跟议价能力，毛利率维持其实是合理。当然就是在营运成本上面是有提升一点点 versus 今年。对，上季从24年开始，其实大概就9% 到11% 之间，差不多%还算 OK。获利率呢，这一季是在50.6%，下一季会是50%。那最后 EPS 现在目前跟分析师的预测其实大致也是一致的，2.86 比0。假设gross margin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对，营运成本其实也在一个平均水平。会影响 EPS 的关键就是营收，营收高整体就会拉高，获利就会拉高；营收低就会拉低。那这个非常关键，因为这个就会影响整个 discounting cash flow，以及我们在预估合理价实际的数字会是什么。所以下一个关键问题就是从 Coach J 的观点，到底会不会超预期 ？Coach J 跟我们这边帮大家整理了3个利多。利多1，技术跟客户在上面的绝对统治力，听起来很杀。2奈米已经进入量产，大家已经开始抢订单了。Google Tensor 的 G5 晶片 TPU 也在用，对 ，Pixel 10也在用。本来是3星的，现在都转单到台积电，这是台积电的一个大胜利。Gemini 的背后就是用 TPU 训练的，TPU 的背后就是护国神山。Google 也是啊，就是在台湾最近的新闻，大家应该有看到，就是在美国以外，最大的 AI 基础设施硬体开幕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新闻，开幕了，会建新的研发中心，那主要的需求一定是往上。如果单又是在台积电，那基本上台积电2026年的展望应该会是蛮乐观的。OK。另外一个是1.6奈米，据传言来说，NVIDIA 是1.6奈米的唯一签约客户。那当然现在来说的话，苹果还有 NVIDIA 是2奈米的重要客户，所以下一代的 iPhone 啊，包含 NVIDIA Vera Rubin Ultra 都会用到2奈米。这一块呢，就可以证明它的领先地位。稍微总结一下呢，台积电的5奈米、4奈米、3奈米基本上会在2026年占据大部分的产能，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，目前看起来没有竞争对手。2奈米呢处于领先的地位，然后已经开始量产，所以像 NVIDIA、苹果跟 Google 都是重要的客户。另外一个小小的利多是如果英伟达的H200，在明年的第一季也可以开始在中国市场销售。它其实用到的是5奈米，也就是在这些先进的客户，它其实都采用3奈米、2奈米1.6奈米的时候，5奈米的量会跌的。但如果中国市场可以补足5奈米的量，那对于台积电来讲，又是一个价格。对，这个产能基本上是满的，价格也会掉，慢慢好。那2026年表现应该非常不错。利多2，强大的议价能力，获利的提升，营收也会提升。就从刚刚的利多1那个很强的产业，那个竞争力就可以转到这个获利，对，获利跟营收的能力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第一呢，4年连续涨价台积电已经通知客户
未来4年价格将每年调涨3到10%，还没发生就先跟大家讲会涨价。对，之前我们上一集也有分享一下 NVIDIA 明年的营收有可能也是会打崩。对，所以 AI 这个投资呢，其实还是会持续。那大家都会来争夺晶片这个比较稀缺的资源。回到财报上，就是毛利率的持续走高。我们刚刚已经看了嘛，就是从最新季度 59.5% 的 gross margin 到下一季度的预测是 60%， 恐怖了。再加上其实台币的汇率走弱，还有可能让毛利再往上。因为是美金计价，这价格等于用台币来看起来比较高。看一下，1月15号公布财报的时候，毛利率跟实际获利能力，是不是真的如预期般可以再往上？再来呢，大家可以看到下面这个表格，台积电它每一个制程的进步，随之而来的就是价格会往上。怎么看？可以从7奈米的每个晶片的价格，晶圆的价格到2奈米，其实有一个非常显著的差异，7到5到3到2，其他的价格溢价能力其实都是往上。所以在它现在制程或是销售，慢慢越往高阶制程的晶片去转移的话，对于整体的营收也是会往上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表格，其实从每个季度可以看到，平均大约20%上下，每片晶圆带来的营收其实都有20% 的增长，就是来自于先进制程的高的定价。对于营收上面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可以观察的点？那因为在台湾台积电是每个月都公布财报，所以虽然第4季1月15号才会公布，在美国公布财报，但其实在台湾我们已经偷跑。已经看到10月、11月的数字了。那目前看起来呢，比去年同期是增长 25.5%。是啊，如果要做到第4季的预期 22% 的话，其实12月只需要 YOY 成长 14.5%。哎呦，好像是一个小蛋糕，小蛋糕啊，应该感觉上啊，12月要超预期的几率其实好像蛮高的。是，但大家还是自己判断啦。但这是我们现在目前看到的。利多3，全球布局以及风险降低。那当然说的就是美国厂进度超前是关键。Arizona 州的第一个工厂4奈米已经投产了，第二座3奈米已经提前到2027年投产。对于整种产能来说，一定是一个加分嘛。你多4奈米跟多3奈米，你就可以多有供货的机会。第二呢，因为5奈米、4奈米、3奈米，刚才说应该会占2026年营收的大概60%左右。对于台积电来说，所以只要能够赶上这个先进制程的工厂，对于总营收来讲，一定都会是加分。对，第3呢，当然就是降低地缘政治的风险，是因为其实你能够越分散，大家很多时候在台积电的估值，都是因为地缘政治打一点折扣，一定都会心里小担心。当美国厂可以投产，尤其就是先进制程，这个地缘政治的风险其实就会大幅的降低。台积电更有可能会反映它原本应该有的价值。对，护国神山出口比赛。对，所以看完利多啊，当然就是我们来更新一下合理价，因为这个跟一开始朋友们问的问题息息相关的。那我到底现在是高点应该要出卖掉，获利了结，入袋为安。但是其实能够获利还是有纪律的获利，一定是好事。对，把钱放在口袋里才是安全的，这个一定是没问题的。第二呢，还是得要自己做研究，就是我们给大家一些资讯的参考，但最后的判断还是要每个人状况不一样，所以还是要相信自己的判断。是好。那回到我们自己的最后的合理价，怎么看？今年股价刚刚有说，其实已经涨了44%了，过去2025年的。对，2025年涨40%，然后从过去20个月其实涨了115%，对，就从2024年的4月开始。对。那现在呢，本益比大概是30.9，本益比是用那个 ADR， 美国 ADR。那只不过这一块当然是比 S&P 500的平均值稍微高一些，不过考虑到它1人50的这个地位，也是应该是合情合理，然后包含它接下来的成长率不算太高。市场上分析师普遍来说的话，共识平均的价格大概是，如果以台币来说就是1768，现在目前是1530。对，这大概是大家的共识。当然有高一点，低一点，看最高看最多的有看到2000，对，2100的。那2001这一块呢，跟 Coach J 的观点会比较接近。Coach J 看到大概2000。OK， 所以那这个原因就跟他刚刚分享的一样，就是那个3个利多。其实这3个利多如果完全反映在实际上它的财报上面的话，目前来说台积电是有30%的增长空间的。对，换算 ADR 大概是390。对，390。对，然后如果是看台股的话，这 Coach J 算的。对，大概390。1月15号见真章，财报出来，我们看一下会超预期。看起来应该是蛮乐观。对，但是呢，增长率有可能会低一些，因为刚刚有看嘛，从40%到22%，你就算超预期，它有可能还不会到40%。是，市场上要怎么解读，可能就会有另外一个不同的想象。对，如果
解读是偏负面，股价因而下跌，对 Coach J 来讲就是一个很好的春节红包的机会，真的。希望能回答到朋友们的一些问题，以及能够透过第4季财报预测，让大家有一个在岁末年初对台积电2026年有一个比较好的展望。那我们这期影片就到这边，好，下期见，拜拜。